今麥傳習會已經煞稿，川普回應台灣相關的議題。伊講習近平無希望看到台灣推動獨立，安尼引起正大的衝突。也那習近平嘛有問伊講，中國若是拍台灣，美國敢會協防台灣呢？這點川普是無回答，嘛講並無答應伊啥物。也那對待軍事的代誌，川普講愛甲治理台灣的人來討論。繼續訪問中國行程，美國總統川普在空軍1號登機美國，針對傳習會聚焦台灣議題，川普表示，甲中國國家主席習近平講真濟，其習近平無希望看到台灣推動獨立，會引起激烈衝突。伊也當面問川普，那中軍反台，美國敢是會協防台灣？針對習近平態度強硬，川普強調，伊無對習近平在台灣議題上做出承諾。另外，第二批140億的對台軍售案進度，川普回應，真緊就會做出決定。川普透露，愛先甲治理台灣的人提講一個引起外界關注傳達通話可能性。外交部處長陳明基表示，也個確認，也毋過強調，對台軍售是區域和平穩定基礎。會來做決定。那我想是說，這個很重要的還是一個台灣，那麼要自己願意防衛啊，自己這個的展現這樣的一個決心。他並沒有在這個議題對於中方有任何的承諾。對，那這個是非常重要的一個訊號。所以外界有一些質疑說，這個所謂的6項保證是不是有被挑戰？那我覺得這都是過多的超議了。對傳習會公告軍售恐驚挑戰6項保證，新聞中表示是習近平主動提起，美國一貫的立場是支持台灣國防。其實某種程度就是美方繼續維持了6項保證，也就是不去和中方討論美台軍售的這個基本問題而是跟台灣來做溝通。學者分析觀察，美國在台灣議題上保持資源春秋加無清楚，到處威脅中共。對台軍售部分學者指出，習近平9月訪問美國，川普敢是調整軍售航步時間，會是觀察指標。記者綜合報道。